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最近呢，大家咨询的问题呢比较多的就是关于我们嗓子的问题，像咳嗽、嗓子痒、嗓子发干、不舒服，怎么样调理？今天为大家分享3个动作，来一起去做呢，帮助我们调理嗓子。把这个视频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呢跟着我们一起来锻炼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动作就是把2个手拿出来。对接我们的大鱼际，大鱼际这个位置呢，有心有肺，它2个反射区。好，来手掌相对，这样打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做够300次。做300次以后呢，这个地方全通了，感觉整个大鱼际，甚至我们整个手掌呢都会热热的。这是第一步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拍肘窝。首先呢，拍打左侧的肘窝，把左手伸出来。肘窝这里有心、肺2条的，然后它的邪气呢都沉于这里，然后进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我们嗓子不舒服呢，拍到多少呢？最少拍100次。那你的嗓子时间比较长，咳嗽的比较久，嗓子不舒服，比如2个月、3个月，大家做300次。好，拍够300次以后呢，换另外一边，也是一样，也拍打300次。拍肘窝你用的力度呢，根据自己的情况来选择增加。基本上拍300次以后，你整个肘窝呢全部通了，而且人非常舒服。当你嗓子发干、发紧、咳嗽的时候呢，在你拍完肘窝以后呢，嗓子呢就开始通了。这是第2步。第3个动作就是从上脖子下巴这里开始揪你的脖子正中间，一直往下揪到你的2个锁骨这个窝窝里这个窝窝这个位置。好，来看一下，1、4，好，这个地方我们揪的发红出痧就可以。如果你的嗓子发干发紧，然后呢，基本上你揪过几次，然后嗓子就会很舒服了。好，就揪这一条线，轻轻的这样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个自己定揪多少，对着镜子揪完以后，发红了或者紫了，然后就可以了。这个红和紫一般情况下3到7天呢，它就会消了。大家在练习这个动作遇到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。平时呢，我们可以把山药片放个30到50克来煮水喝一喝。好，这个方法呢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下期见，谢谢。爱健康，爱养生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方法是调理咽炎。很多人在天冷或者是夏天到空调房里，嗓子都会咳嗽，吃冷饮也会咳嗽，平时会发痒、干痒等这些问题。前几天录过一个就是调理我们大椎的一个方法，就是手放在我们大椎这，这个的是把另外一只手的劳宫穴对着我们嗓子下面，嗓子下面呢往下这个窝天突穴的位置。大家如果衣服领子不方便，可以把扣子解开，然后把这个劳宫穴放在这里，轻轻的放在这里，不要用劲挤压，这样的话整个人会很不舒服，就轻轻往这一放就可以。然后另外一只手劳宫穴就放在我们大椎这个地方。好，这样做，保持这个姿势。很多人说我的胳膊酸呀，你胳膊酸，你可以慢慢的来嘛。可以做1分钟、2分钟，然后一点一点坚持。做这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？当你嗓子不舒服或者嗓子凉、咳嗽的时候，你当把这个动作放在这里，2个手掌开始从这里发热，相对往你的喉咙里面传递。随着它的热度越来越的增加，你的嗓子会慢慢的变得很舒服。甚至你做个几分钟以上，可能你前面的手都会有潮湿的，然后或者手比较冰凉的感觉，这些都是属于正常的调理反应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男的可以把手放在前面，因为前面属阴嘛，男人左手阳，右手放在后面。女的就可以把右手放在前面，左手放在后面，这样的话效果是可以增加的，比较好。大家如果嗓子咳嗽，或者尤其到秋天干痒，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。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可以在下面评论和留言。
谢谢大家，祝大家身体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调理我们咳嗽、嗓子里有痰或者胸闷气短的方法。下面呢，大家跟着我一起来进行操作。首先呢，我们找到我们锁骨的位置，用手摸一下，然后在锁骨下面开始找我们锁骨下面有没有结节这些地方，或者是痛点，轻轻的找出来，把它给揉开。好，大家可以找一找。有些人呢，嗓子里老不舒服，或者是胸闷气短，像你锁骨这两个位置一摸都是非常痛的，肌肉或者是僵硬的、绷紧的，还有的人会有硬的疙瘩，大家找一找自己的问题。好，我们找到问题了，怎么做呢？就是用我们的大拇指或者我们的掌根，也可以用我们的4个手指按着这个不舒服的地方，然后一点点的旋转按揉，给它揉开。可以看一下，好，全部都要做到啊，面积稍微大一点。好，也就是说把这一块的锁骨这一块痛点，然后都给它按揉开。好，然后做完一边，要做另外一边，因为它是两边都要做到位。好，像比如这地方有点痛，我们就可以多按揉一会儿。力度呢由轻到重啊，由轻到重。因为你刚开始按是非常疼的，你可以轻轻的。好，当我们每一边按个3-5分钟以后，我们再用空心拳，一定是空心拳啊，轻轻的给它敲打敲打，震动一下，敲打敲打。不要用太大力，轻轻的就可以。好，做完了再做这个。好，可以。你要是有胸闷气的，或者嗓子咳嗽老有痰的人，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。另外，你需要调理什么问题，可以去看一下前面我们录的视频，有些问题呢都给你录出来方法。方法很简单，坚持做，有些是非常有效。好，今天我们讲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、留言或者私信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推肺经的方法。很多人问我嗓子不好、咳嗽或者肺气不足，容易疲劳怎么办？我的回答就是让他去推肺经。很多人呢，他不知道该怎么操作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简单的方法为大家讲一下。我们推这个位置呢，就是把我们的手臂伸出来，伸出来以后，从我们的肩关节这里，好，你就是肩关节最上面这个地方就可以，这样我们比较好找。手掌放在这里，然后向我们的大拇指这个方向去推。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这样做的话，一般做多少次？做的少了的话，也没有什么效果，也不是很明显。我建议大家最少做100次，就是你每天这样去做100次，做完了以后呢，你能感觉你整个手臂它会发热，而且是温热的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才能做出来效果。我还有人问，推多久才能见效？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，有的人呢身体比较好，恢复的比较快，有的人的问题比较严重，然后恢复的比较慢。所以说，根据自己的情况坚持去做，方法简单，坚持是最好的疗效。做完一次，也要把另外一次也要做一做。好，如果你肺气不足，容易咳嗽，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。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、留言或者和我私信，谢谢。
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调理我们嗓子咳嗽、咽炎、嗓子发干的方法。冬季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建议大家多喝些白开水。很多人不喜欢喝水，一定要改掉这个坏毛病。还有一些人每天喝很多的茶，但是呢，也要喝白开水，因为你喝茶，它不代表你喝的白开水所起到的作用。好，下面的呢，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做，把我们的嗓子咳嗽、咽炎这些问题给它调理好。我们做这个呢，就是刮我们大拇指的外侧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从我们的大拇指往下，一直大于际根，从这个位置开始进行刮，自己数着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做多少？做300下。如果说你特别严重的，可以再增加一些数量，或者是你做个100次也行，根据自己的情况轻和重来去做。刮的时候注意不要把手皮给推破了。如果你的手比较干燥，建议大家涂一点润肤乳，然后再进行推。好，推完了以后换另外大拇指的外侧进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也是做100次或者是300次。这个方法呢，比较好做，但是你坚持做呢，效果非常好。好，希望大家认真做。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。有不少人会出现咳嗽，而且这种咳嗽是反复的，有时候一咳嗽好几年，经常反复，而且也不好。这种呢，我们一般就称为陈旧性的问题。像这种陈旧性的问题呢，我们一定要给它调理好，不光平时要好好的养身体，有一个好的生活习惯，也要去坚持做锻炼和保养，这样的话我们才能解决。就像我们好多人最简单的就是咳嗽，嗓子发痒发干，劳累了他会咳嗽，然后呢熬夜也会咳嗽，还有一些人见了凉风也咳嗽，吃了凉的也咳嗽，然后热了上火了也咳嗽。那么这种久而久之，你就会有陈旧性的咳嗽的问题。这个怎么办呢？这个方法就是推我们大拇指指背这个位置。好，我们要是从这开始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做多少次？做300次。做完了你换另外一边，好，也要做，就是两边都要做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也要做300次。我们做这个呢，如果你的皮肤比较干燥，建议大家涂一点润滑油，不要把皮肤推破了，也不要用很大的力，就这样轻轻的去做就行。好，你自己数着数，做300次。基本上你坚持做个1周，你会发现你的咳嗽会比原来好很多。坚持做个半个月到1个月，你经常咳嗽呢，会慢慢的有好转。希望大家坚持。另外一个，你一定要配合早睡早起，然后不要熬夜，另外不要吃凉的，这样的话才能更快的把我们的肺这些问题调理好，把我们的嗓子咳嗽、咽炎，包括嗓子发干发痒这些都调理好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